人来接近，日日的梦，梦里感动，梦里对我有情意。黑云天是什么原因？我的魂随你到天边，夜夜茫茫你听你对阮情意绵，夜夜茫茫你早日对阮来表示。若想到有你做阵，若想到爱的滋味，心肝内永远是春天。夜茫茫，你早日对阮来表示。若想到有你做阵，若想到爱的滋味，心肝内永远是春天。夜夜茫茫，就是韵脚的问题啊，韵脚韵脚，对对对对。我本身啊，对这个闽南语歌曲，台语歌我注重押韵的。嗯，我每一首歌经过，哪个没经过我筛选哈、哦？嗯啊，等到我准备讲啊首这首歌我要接受之后，也韵脚啦都有不好写，我一定爱改修改。修改起来、嗯、哦，是。那今天这个两首歌是押什么韵呢、啊？押一的韵，一跟那个鼻腔有那个有一点组合，嗯，像那个头一首歌是《永远水》，你身边，其实他这首歌哈、啊，希望的永永远远水在你的身边、嗯，一张梦讲什么我也不愿醒，希望的永永远远水在你的身边。在地家乡的日记，在天杯相随。哇！这个小虎哥一唱，才知道这个歌词要写还不容易。嗯，有押韵的话，那唱起来才会顺。对啊，这歌其实是那个啊黄敏老师的公子啊，嗯、黄建敏老师写。这首歌其实我本身很喜欢，嗯、但是很难唱哎，我录音的时候嘛是会调个加港口呢。哎、这个台语实在太难了，咬字要清楚，而且要正确，而且你还要让它整个画面。这首歌啊、哦嗯，说坦白的，一唱画面只能就出来，浮现出来。丢丢丢丢哇，挂书下来未？刚才都无酒醉的，刚才酒醉赶快。是啊，嘉玲刚刚那首歌要不要唱给老师听一下？嗯、好啊好啊好啊，来唱一下好啊，真正酒醉哦。身边一张梦，讲什么我也不愿醒。希望的永永远远存在你的身边，在地家乡的日记，在天杯相随。转的还不错，唱歌要进步很多，进步很多，效果要猛烈跳档哈。那那个，谢谢谢谢谢谢。这个傅凯，傅凯的呢？傅凯其实这首歌哈、嗯，其实也不是很好唱，嗯，空堂背的，转音在里头。哎，其实我觉得神手都很困难。是这个对来小虎来讲，他每一首歌都是像自己小孩一样，所以你要讲重点句，他每一句都很难。对，那这个也是一样。想你的心，想要甲你来接近，日日梦梦你感动，梦你对我有情意。其实我唱的跟傅凯有点不一样，就是我会转那个假鼻腔，假鼻腔。嗯、对，日日梦梦你感动， okay, 这个地方就是就。我们转到鼻腔共鸣去以后，我会转半假音的那鼻腔共鸣，这是有一点点特色啦。是是，但是我觉得傅凯已经唱得很好了，比我还好。但是傅凯还是可以再唱一下那个地方吧，那个。
想想你的心，想要甲你来接近，日日望望你感动，望你对我有情意。五分天是什么原因？我的魂随你到天边，夜夜望望起着你对阮情绵绵，夜夜望望你早日对阮来表示。若想到有你做阵，若想到爱的滋味，心肝内永远是春天。哇！但是拄只伊就不就唱无唱啦。有啦，你嘛有唱啦。有啊，他是后面才转。哦，昏天。不是这句，不是这句，这句本来就是鼻腔。是虾米原因？是虾米原因？你到你要已经到快结束了，你才转过去啊！是，对对对，所以这句是很难的。马上要教你一招了。傅凯是真的是唱的不得了，我这几天呢、一直在车上在听你比赛的时候唱我的歌。哇，你虚荣轻松就会。谢谢。对这个韵脚方面，罗文聪老师对这个是非常专业的。他是真的是。来来来，刚才对的表演的呢，做个补充说明。好，我觉得这不管任何一首歌都会有韵脚。好，那不管哪一首歌，其实韵脚都取决一首歌的韵味，所以这个处理的部分就不能太马虎。那我先讲一下这个嘉玲，今天嘉玲跟小五哥唱的这首歌哦，大部分压的韵脚是一韵。我觉得这首歌哈、你知道一韵的咬字要特别注意一下，这个咬字如果说咬得好的话，声音就会比较亮；咬字很用力的时候，嘴型就会扁。嘴型一扁的话，发出来声音就会憋。但是我觉得听嘉玲唱下来，我觉得进步很多。以前呢、那个母关气，他母关气，他一定会咬这么用力。但是你今天我听你唱这个母关气，听起来是舒服。我们都已经改过了，不错啊。所以跟小哥的他讲了，他大家来力都啊，嘉玲的尴尬如何如何啊。另外这首歌呢，那个最底力的新兵啊，我觉得这首歌有个韵味很重要，像那个最底力的新兵那个嘴。我觉得这首歌的精髓是在这个字上面。对，这个句子这个唱得好的、那种陶醉微醺的口气啊，会把这首歌甜蜜温馨的画面会被强调出来。今天嘉玲做得很好啊，因为被小五哥这样带领下来，我觉得真的是表现得非常不错。谢谢老师。然后呢，那个傅凯的部分呢，这首歌、刚刚有提到一个重点，就是说那个弯音，音这个字啊，从音到嗯。其实早嗯跟晚嗯产生出来效果是不太一样的。对，我是建议就是那个选手你在唱一首歌的韵脚在唱的时候，从一到嗯，早嗯跟晚嗯，你慢慢去试，那它多长，其实你会找到一个很好的答案，最符合那首歌的诠释方式，好不好？我觉得今天两位表现都不错。好，两位别忘了，再次谢谢抱病而来的蔡小五老师，谢谢，谢谢。人生亲情是出戏，是出人爱情戏。缘分的世界有情有义，是缘分千年将难，情分变知己。谢谢你是我今生的福气，爱情沉醉在无底，谁人愿意清醒？只要阮身边的人是你，管他伊音乐声停止，或者是山崩地裂，你是我今生灵魂的伴侣。爱情的美如我干杯，祝咱青春万岁。你的天真，你的笑容无底。需要山明海誓，无需要归天望地。你的情，我的爱，甘甜又美丽。爱情的美，如果一杯，感谢真心奉陪。你的温柔，你的体贴，无得找。无需要山明海誓，无需要求神半杯。我的人，我的心，早就是你的。